快吃吧，肠啊，鸡肉肠，小流浪。拿个屁啊！鸡肉肠，我给你丢了，给你肠。你是渴了吗？不有水吗？那回家再给你弄点水呀。行吧，你等着吧。你还真难伺候我，你小流浪啊！今天只给他水，不给他吃猫粮了。刚才看他吃了不少东西了，然后还给了个肠呢。哎呀，喵喵啊！给弄点水，你别骂我，你再挠我，我再也不理你了啊！你等会儿，刚才要挠我，怎么放进去呢？嘿，我放进去了，够得到吗？够不到吧？我换个地方。一朝被猫挠，十年怕爪子。你别挠我。好了，喝吧，渴了吧？水，你妹的，火腿肠吃了吗？没吃呢。水，喝水吧。你渴了吧？你快点的吧，你别给我装逼了，快点的，快喝水。能不装逼了吗？给谁俩呢？我还不知道你啊。快喝水，快点的，不渴呀，不渴呀，快喝。没毒，没毒，我就说了，我说是没毒，不是说有。大郎喝水，大郎，你不喝拉倒，我走了啊，给你放这了，还有那个火腿肠你给它吃了啊，你别吃了剩饭了，你肯定不合你胃口。把那个肠，这，你就嫌我啰嗦是吧？我把流浪猫给啰嗦烦了，你不喝拉倒，我妈呀！我还上趟楼下楼给他弄水，他不喝人家不领。